像是一首飛向星的客機，心彷彿早已離地，身邊的一切由你不夠膽望向你，為怕你知道此刻的心理，還是推開你去呼吸空氣，盡力地說一些笑話做逃避，偏不知怎麼說起，方可找得到自己，為何能遇上你？驟眼已感到沒半點距離，純屬緣分，還是如以往我在自欺，偷偷感激你，能讓我再試這滋味，無奈我卻怕愛比刀鋒更利，更痴戀也是要死，只好感激你，明日我要與你奔飛千里，留下我愛你這赤裸的秘密，也只好偶然再想起。就因為播完憶戀嘅歌，我就諗起呢位歌迷啦。佢係張子成，曾經咧喺我節目嗰度咧係特別錄製咗呢一首佢演繹嘅憶戀嘅一首《赤裸的秘密》送俾雲妮。多謝。